结合了20多年，还是头一次见到马蹄番茄这个品种。哎呀，那个都沙王带籽的，超级好吃。就说它这个是60年代那个时候的品种，现在超级难买的，我还甚至买了100多一斤的。哇，汁好多，这跟现在番茄不一样了。番茄好甜呐，它是那种沙甜的，番茄味超级浓，比我们小时候在我们老菜园吃的那种还要更足一点。而且皮超级薄，特别厚实，就是只有在云南玉溪沙土地才能种出来这种的，要的都是农家肥，不催熟不打药的，就维 C 含量和胡萝卜素都会比普通番茄要高很多。不管你拿东西大家看嘛，泡炒菜包括汤特别有营养。我们吃过之后都是5斤5斤的买，全部都是那种现摘现发的，特别新鲜。但你们一定要等多放几天。